走的自由的模型 TC Go 为您分享。Hello， 大家好，欢迎各位收看这一期的魔安分享。本期要和各位分享的是摩安克翻模的万代在2012年发售的 MakeSize 第5款通贩产品，1:48比例的高达 AJ12 标准型。本款模型目前的现货价格是208元，万代的价格由于是将近10年可能都没有再版过了，目前现货价格已经快2000块了。不过老实讲 ，AJ12 系列的产品目前素质相对来说好一些的，我认为还是 HG。MG 因为全身大量采用了 PC 件，关节会很软 ，HG 相对来说会更好一些。Make 的 AJE 也纯粹是有个大的优点，然后就没什么优点了。下面让我们来详细的介绍一下这一款模型具体素质到底如何。盒子整体风绘对比万代也是有区别，这一次的盒子算是重新绘制了。本款模型一共是27块板件，不过大部分都是这种小块的板件。那么这一次的水贴也是附带了一张，效果相对来说也还可以。同时和万代一样，本款模型也是附带了一个 MG 系列的通用灯组，并且本款模型也是附带了电池。说明书应该也是直接复印的万代，不过 MakeSize 系列的说明书是全彩印的。这一款模型因为有灯组的加持，所以是有一块白色透明的类似于导光零件一样的材质。光束军刀特效件也是提供了一板 ，HE 系列的是扁平的光束特效件，同时本款模型的特效件里边气泡也是有的。本款模型整体的板件质量也算是和大班持平了，部分位置的细节刻线相对来说也算是比较肉了，并且在黄色板件上我是看到了有一点的杂质，不过这一款模型剩下的部分确实没有看见太多的杂质，也算是一点小中奖。另外，针对我们老生常谈的问题，肉、油、糊、飞边、缩胶，这样的话呢，相对来说本款模型的飞边以及缩胶会比较多，尤其是在各种大卡榫的正面，这个缩胶会很明显。同时本款模型的部分板件都有这种黑色的油状物质，擦一擦能掉，但是吧看上去确实是很埋汰的状态。本款模型的内容物包括 AJ12 的主体、通用灯组、替换3人手1对、光束步枪、光束军刀特效件。虽然本款模型的盒子上写的是 38.1 厘米，不过实际量了一下，大概是高40厘米，宽也是40厘米。如果把肩胛两侧的机翼放平，尺寸会更大。作为1:48比例的模型，对比 MG 的尺寸确实会大很多很多。我手中目前只剩下一个大班的 MakeSize 独角兽，简单对比一下整体的尺寸，只能说独角兽的尺寸还是大的。本款模型还有一个发光灯组的配置，拆除背部组件就可以看到安装灯组的零件了。实际上这个安装的就是给的比较常见的 MG 通用灯组，在机体背部也是设计了一个旋钮零件作为开关，开启方式也会比较简单。拆除胸部组件可以看到预留的孔位，通过白色透明件导光实现胸部和头部的灯光点亮，胸部的光线效果会好一些，头部的效果相对来说会暗一点。同时头部两侧绿色透明件是没有办法被点亮的，主要是内部的透明件的配置并没有把光线引导到两侧。本款模型的头部分件相对来说会比较多，所有的分色都是通过分件实现的，最后的表现我是感觉很不错，面相很正，不过这个比例能把头做错感觉也挺难。想要达到更好的效果，零件边缘的飞边就需要再好好的处理一下。同时面颊两侧依旧是有酒窝一样的塑胶，但是不太明显。头部整体的刻线相对来说比较清晰，伸向的过程也是比较流畅的。头部通过球形关节和胸部进行连接，活动的手感会比较紧，整体的可动也算是比较基础的状态。本款模型的胸部除了之前看到的发光结构之外，剩下的结构都非常简单，并且由于本款模型并不具备变形机构，所以腰部的设计也是直接从简了。这里提几个问题，首先就是胸前黄色零件偏松，需要加固，背部这个类似于赛车的扰流板也是需要校试加固，引出关节和 PC 件都是 Make 系列的通用配置，所以可动也会比较简单，包括引出关节的角度和腰部的平转。前胸甲和侧胸甲也是通过了通用 PC 件进行连接，所以可动也会比较基础。侧胸甲的白色机翼是固定结构，这个地方是无法活动的。后胸甲也是惯例的不可动结构，正面看整体的结构和分色还不错，背面就是比较空的框架结构了。并且我把正面有油的零件都擦了，后胸甲这个我是真懒得动了，尤其是这种应该是推升孔还是叫啥来的部分，埋汰的尤为明显。后胸甲的安装会有一些松，需要加固，并且两侧是挂载了光束军刀剑柄，这个部分的根部也是有一些活动，不过会和侧胸甲产生干涉。剑柄是可以直接拔出来安插特效件的 ，AJE 的特效件也是扁平的设计，但是我忘了 AJ12 的剑柄两头是不是都可以安插特效件？我记得 MG 有这个玩法 ，HG 和 Mega 都没有。后胸甲这里还有2个孔位是用来挂载光束步枪的 ，HG 和 MG 的说明书都有提到这一点，反而 MakeSize 的说明书没有提到。不过这么拓展一下，作为一个新武器，貌似也不错。
胸部和胯部就是这些东西了，整体的刻线细节也还可以，身线是比较流畅的。肩甲前后安装了 AG12 标志性的机翼组件，很大也很厚，不过分件就是纯的左右合，并且这个部分的组合度都很紧，需要扣空。机翼根部是单一的柱形卡榫进行连接，只能进行基础的旋转。肩甲侧面的零件能够进行活动，整个手臂的平台关节就是当前的水准。手肘为单段关节设计，只有90度的可动，并且手肘这个部分的零件边缘是不是感觉有些做歪了，不太平啊？手腕部分得益于 AGE 本身的设计，这里是有一段平转关节的，侧面的孔位是用来安装本款模型的小盾牌，直接插上去就可以了。藏云手除了握持手型，还有一对握拳手型，也是基础配置。不过这里还是吐槽一下 ，Mega 系列通用的握持手型、握持近战武器都很怪。手臂和肩甲部分的刻线整体质量会比较一般，偏肉，并且在这种部分左右合模糊的会更明显。AG12 的腿部是比较长、比较细的，加上整体没有分色，不做出一些处理，看着会很怪。大腿根部整体的可动属于是 MakeSize 系列常规水准，当前的关节紧实度也比较够用，能够撑住一会儿。大腿的平转也是比较紧实，不过膝盖也是单段关节，只有90度的可动。脚腕前端装甲带有一点轻微可动，这个部分也是给了内衬分件。脚掌为不可动设计，脚腕整体的可动是很一般的，并且腿部的刻线是本款模型最差的部分，整体的效果都是非常肉并且糊的，建议加深刻线以后再进行身线操作。最后的配置还有一把光束步枪，没有任何的可动，也是基础的配置。这两个小文件安装会偏紧，需要用力。总的来说，这一款模型就是比较标准的翻模质量。经常做翻模的玩家对于这一款模型的素质表现相对来说应该还可以接受。整体的缺点，比如刻金细节粗糙，部分零件组合度偏紧，飞边比较多这种常见问题。但老实讲，万代贵不是一个翻模也跟着贵的理由。包括时至今日，我也感觉大班的 Make 独角兽卖188也不便宜。可动几乎没有，我可以理解。但是如果 Mega AG12 能够简化 HG 的变形结构，全部换成插拔变形，增加一个可玩性，其实也好。目前国产翻模万代通贩 MakeSize 系列还剩下这一款 AG1万标准型没出，按照这个势头，估计也快了。至于还有一款1:48比例的横滨元祖胸像，不知道未来会不会有。综合来说，整款模型的素质表现比较一般，价格偏高。但如果有真喜欢这种大比例玩具的话，感觉价格可以接受，可以冲。如果后续能降价，看看是否能和元祖扎古一个价，那样的话，我感觉才是这一款模型比较合理的价格。本期的CG玩分享到这里就已经全部结束了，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不见不散，拜拜。